好，我是菠菜。今天我们来到贵阳市最大的小区花果园这边来拍采耳。你两边的挖耳壳不一样。都是油性的，两边都是。油性耳朵的话，就是我们掏起来它会粘工具。再一个，大部分的油耳朵它还有一个就是比较敏感。美女刚刚采那只耳朵有什么感觉吗？要不是旁边有人说话，我可能会睡着。可以睡觉。那油性耳朵比较有发光机会很渣，所以油性耳朵必须要清洗才是。这就是你刚刚说的那个头丝耳耙，对。是感觉吗？好痒。这个地方你看，时间比较久了，看到这里面。发黄了。对，因为它时间比较久，它颜色就比较暗黄了已经。本来油性的耳朵开始的时候它也是淡黄色的。
是的。
痒吗？里面？有点。
头发结束了，有没有不舒服的耳朵里面？都挺舒服的。